Everybody， 大家好，今年的五一档可谓是热闹非凡。 M 君带大家品一品今年五一档的票房冠军《你的婚礼》。看完这部电影，大家不但能像疫情期间那样待在家中无聊抠脚了，甚至还可以用脚趾抠出一座城堡了。不出所料，这部电影就是讲述了男女主剪不断理还乱的感情纠葛。鲁迅说过，青春和爱情是两个致命的词，国产电影沾上基本就是废了。但是废归废，钱还是要赚的，这完全归功于那些年我们一起追过的女孩。不知观众们有没有感觉到，从那些年开始，十年的时间，整整十年啊，国产校园爱情片真的是一丁点进步都没有。钱倒是躺着赚了，编剧却没带着脑子写。看过《你的婚礼》这部电影的朋友都能发现，电影宣传预告中打着陪伴了我十五年的女孩，本以为是一段爱情长跑比赛，没想到玩的是分段式接力赛。影片剧情就是男女主分分合合后还是相遇在一起了，其实真正在一起恋爱的时间不超过两年。电影中的爱情完全就是十几年前偶像剧中的经典桥段，男女主一见钟情，男主为了保护女主获得女主芳心和混混打架。M 君最想吐槽的就是编剧传达的三观。男女主在分开的那几年，男主已有女友，却因为再次遇见女主而选择了跟现女友分手。把现女友当什么？工具人吗？女权们在哪儿？打死这个渣男！滚！好了，我靠！男主当时的女友戏份从头到尾大概只有三秒钟，可就是这短短三秒钟的角色，直接导致男主变渣男。M 君很纳闷，编剧为什么要加入这个角色，让这段本来就看着幼稚的感情线完全变成了弱智。还有那场女主永远也不会知道男主为她放的烟花，拜托导演，我买票是为了看你放女主都不知道是谁放的烟花吗？对得起我吗？退去。男主的旁白大概就是，虽然女主不知道烟花是她放的，但是能在女主青春里留下一个多年后还能回味的场面也就值了。天狗都不用这一套了好吗？以及男友面临人生重大比赛和爱情选择时，在最后一秒依旧选择了爱情，结果男主事业发展受挫后把原因归结于不该认识女主，多损啊。2020年了，编剧不会以为渣男还是社会的主流吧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抛开剧本不谈，《你的婚礼》作为青春爱情片来说，导演在角色的选择上眼光还是很 OK 的。男主许光汉身上的少年气，加上女主张若楠的甜美初恋脸，这样的组合毫无违和感，满满的青春气息，简直就是青春疼痛文学的主角本主。光是主角颜值这一块就已经圈粉无数。为了将电影所表达的东西呈现出来，引起观众的共鸣，对于演员的演技是很大的考验。然而男女主角的演技都是可圈可点的，多段哭戏也是真情流露，共情力很强，惹得很多影院的观众们也跟着泪洒屏幕前。目前《你的婚礼》已是五一档中最大的赢家，口碑也是两极分化。影片中的细节和桥段总能让人回想起青涩懵懂时的回忆，剧中的角色或多或少的都能对应到自己心中的那个影子，单单这一个元素便紧紧抓住了观众的心，剧情什么的随风去吧。我是 M 君，爱我你就关注我，爱我你就转发我，都不干就点赞。